们进行第6段分轮6件的教学。右手持剑，内旋向左侧挂，左手扶到右腕上，使剑在身体前面画一立圆，同时把左脚左膝提起，眼睛向左侧看，左脚向前落下，外展，左手向前由下向前向上架起，右手持剑向前撩出，右脚后撤，右手持剑，使剑从外面向画一立圆向前劈下，左手放于右腕下面，然后左脚内扣，身体右转，右脚外展，左脚继续向前上步，身体向右翻转360度，右手持剑向前劈出，左手置于头顶上方，右脚收回成虚步，右手持剑收回成带剑，左手放于右腕内侧，右脚后撤，使剑从右腿膝关节下面向前下方穿出，继而左脚蹬立，右腿独立，左手置于右手关节内侧，呈独立下剑，左脚外展落下，右手持剑在身体左侧挂剑，然后右脚上步，左脚向后插，两手持剑向右劈下，继而左脚提膝，使身体右脚蹬立，使身体腾空360度跳起，左脚落下，右脚向前呈弓步劈剑，右脚内扣，右手持剑，突然的抖腕，身体左转，使剑向着正前方，左脚向前上步，右手持剑向前下方接击，左手扶于右腕内侧。这时左手握剑柄，使剑由右手交于左手，左脚向右脚靠拢呈独立，右手呈剑指由下向右向上，然后向下落于左腹前，目视左侧，然后呈立正还原。